怎么样？我这步棋下的怎么样？啊？沈燕现在一定是一脸蒙圈。哎，对对对，还有那个被你辞退过的那个叫什么陈什么谦，跑到 LC 去了。你说 LC 是不是已经被我们逼到墙角了？直接用我们实验淘汰掉的人，这简直就是一种羞辱啊！怎么了？现在不心疼你的老同学沈渊了？两码事儿。那个风铃草本来就是人家两口子的感情结晶，但是这回不一样啊。这回的感觉他就像是你明摆着你给我送钱过来的呀。这就好比你天上掉下个林妹妹呀，我能怎么样？我不接住她，我让她啪摔地上啊。可我怎么觉得这件事就那么奇怪呢？哪儿奇怪？沈依恩跟秦野这么多年的关系说掰就掰了？这问题我不是跟你解释过了吗？我一看你就不懂女人。我跟你说啊，男人会追求女人，女人同时也在投资男人。自从叶奇磊死了以后，沈依恩这么多年一直在投资秦野，好不容易把人家秦野捧成一个设计金童了，结果拍拍屁股走人了，那沈依恩不得疯掉啊？一个女人疯掉很可怕的，什么事情都干得出来的，所以他们现在才会相爱相杀。那沈渊跟秦野什么关系？有什么关系？恋爱关系。这么长时间我看怎么不像呢？世界上最牢固的恋爱关系是什么？其实是利益关系。你看那些模范的明星夫妻啊，哪一对不是看上去恩恩爱爱呀、啊、风风光光和和气气，其实背地里边全部都各玩各的。秦野为什么会离开 LC？ 动真感情了，玩不起了。所以这个年头谁认真谁就输。就你懂？我当然懂了，但是我对这种八卦一点都不感兴趣。我告诉你，现在最重要的事情是把我们这个秀办好。秦野已经离开 LC， 只要我们这个秀办成功了，我看 LC 背后那几个董事长还有什么理由在那犹豫。我就告诉他们一个道理，今天你对我爱答不理，明天我让你高攀不起。行了行了，不走了。走哪儿去啊？走走走。你的秀你弄好了啊？你怎么那么快呀、啊、你你闪电侠的呀？走，叫秦野一起去。你就那么相信秦野啊？如果秦野真的有鬼，那他一定必须亲自参与到秀的各个环节当中去。我之所以让他去，就是为了看他究竟会在哪个环节露出马脚。聪明。好，双人组第一组走。二组走。秀好到我简直已经想骂脏话了，我已经。灯光、舞台、服装、效果，没一样东西不好。什么意见？什么意见？啊？还不错。还不错。很不错，非常不错啊！你一定要把这个秀好好给我做好，办好了，你自己就大红大紫了，明白吗？
好嘞，施总，您放心，您放心。秦岩，公司这回如果打败 Alice， 最大的功劳就是你的。我是施恩的员工，当然为公司着想了。我还有个想法。说。我们的秀是荧光主题，我想把施恩的 logo 用荧光印在秀场的折页册上，可以达到台上台下呼应的效果。可以啊，到时候全场灯光刷一灭，每个人手上拿一个施恩的 logo， 好看漂亮。记下来啊，折页册 logo 加班加点给我改出来啊。好的，好的。再用荧光印上一个二维码，干什么用？那这个二维码就可以连接一段施恩的公司介绍，到时候观众只要嘟嘟一扫描就能看到了，让更多人更透彻了解我们公司，以达到高强度的宣传。我说你天天脑子里边想这些乱七八糟的有什么用？二维码有个屁用啊！二维码。好像也可以啊，但是呢那个链接改成我的个人专访啊。我不行，我原来的专访太旧了，我要录一个新的，专门录一个啊。走，录专访。哎，到我这儿我就交给你们俩了啊，临门一脚，不要出什么岔子啊。丁姐，丁姐，走啊，走走走走。不是，看好看好啊，走。盛总，我觉得这个方案还有可以改进的地方。那天开会，我听秦总说，我们这里已经没有秦总了，你可以不用考虑他的意见。但我想过了，我觉得他说的挺有道理的。这毕竟是我人生中的第一场秀，我确实应该站在公司的立场想一想，不应该花公司这么多的钱。所以，我决定把全息影像和三维成像技术，都去掉。你的意思是你要临时修改方案？你知不知道秀还有几天要开始啊？但这样可以帮公司省很多的钱。我不需要你考虑这方面的问题，你只要把你的秀做好就行了。可是你还有别的事吗？没有的话就出去吧。好。